名模跟屠夫啊是八竿子都打不着的两种职业，但是德国当红的名模妮娜舒伯特却甘愿放弃这光鲜的模特工作，跑到屠宰场当屠夫。为什么呢？她说模特工作太不健康了，她要追求不一样的人生。伸展台上的名模个个娇艳动人，他们看似绚烂的生活也是许多人羡慕的对象。不过呢，出身德国的名模妮娜舒伯特却不这么认为。现年25岁的妮娜担任模特工作已经有6年了，她有傲人的身材以及一头金发，曾经在米兰与纽约时装周走秀，是许多杂志的封面女郎，也曾经和电影演员罗伯·派丁森交往，可以说是时尚界的明日之星。不过去年她在和澳洲籍男友分手后，毅然放弃名模的高薪，前往新西兰和表姐同住，并且准备参加当地举行的铁人三项比赛。为了维持生计，妮娜找到屠宰场的工作，负责处理去骨的肉，和以往光鲜的舞台生活完全无法连接。妮娜表示，她已经厌倦了伸展台，当名模并不是健康的生活。虽然还有人邀约她走秀，但她还是决定要追求不一样的人生。